今天又来做文物啦。先从海蓝宝吊坠开始，自己调的蜡凝固了也透透的，还很好切。抠下来放好备用。然后是中间的红宝石，显色度还不错。两边的青金石太小了，先不抠，放一边备用。还有镶嵌的珍珠，珍珠圈圈很容易切断，一定要小心。先抠内侧，再抠外侧，会不那么容易断。这个部分是本次套色的唯一难点，不过多一点耐心，也能慢慢抠下来。断了其实也没关系，就是塞回去的时候比较麻烦。最后是小小的青金石，这种圆溜溜的小零件很容易放歪，要仔细一点。金光闪闪，怕这个海蓝宝掉下来，所以单独戳一下。粗略的铲下来以后，再放回章子上平削。很喜欢光面章，可以用平削偷懒。两边的链子感觉盖的不是很饱满，重新盖了一个。比较厚的地方平削要用手指按住，不然会翘起来。盖上底色，李敬训同款嵌宝金珠项链完成。先给花做个渐变，由内而外。接下来是第二层和小花的花心。抠出所需部分后，再按回章子上。花朵部分的最后一层，把叶子和花连接的部分嘎一下，然后把花掰下来。盖叶子了，各种绿随便混合。花朵部分就完成了。小蝴蝶1号，斜切做渐变，斜切的渐变边缘比较薄，连接部分能够融合的更自然。小蝴蝶2号。小蝴蝶3号，红宝石、蓝宝石，扇子上下两头的金属连接件，把扇骨和框架部分抠掉。零件们准备完毕，放回去按紧。盖扇子的框架部分和扇柄，用力从头斜着盖下去。边缘随便去掉一点，加热过的屏障，平移带走多余的蜡。剩余的一些残蜡用平刀铲走，可能会有一丝丝划痕。实测不影响盖印，我用抠犄角旮旯真的很快。光面的垫子能让半透明更透明，是不是干干净净的？用刻刀切掉边缘就完成了。今天盖的是垂堂绕春，先看看素颜版。个人习惯撕边后操作，把需要的部分抠下来再按回去。这种细节多的章建议用哑光蜡，而且要 PR 机快很准的戳下去。我勒个豆！基操，习惯就好。用哑光蜡靠闪蜡液的温度不能低，否则粘不到一起，去刻的时候容易分开。我个人的习惯是加热到微微冒烟。很快我们来到了花朵的最后一步，不用我说，你们也知道要干什么了。小花苞就从之前的壁纸上扣。叶子部分的蜡是把各种绿都加点进去，这个效果我还是有点满意。想着再做一点嫩叶的渐变，结果好像画蛇添足，所以我亡羊补牢，换了个淡绿色，效果是立竿见影。有点难铲，到镜头后面偷偷铲，铲了半个钟，终于好了。最后一步了，每次选底色都好纠结。完工请欣赏。小零件可以直接用蜡力盖，省事又省蜡，张头还量得快。用力点盖，边可以直接撕掉，再做个内层边框。接下来是玫瑰的部分，叶子相邻的那部分要仔细一点刻，其他部分随便弄弄。按回去的时候用点力，这里裁一下边就好。先扣下来，再盖黑色的边框，多倒点凹，缺了可不好补。
这一圈要仔细刻。胶水沾上第2层框，把里外的缝隙都填上，不然漏油。我这个需要照紫外线灯，闪粉磨多磨多，粘上一个片片儿，照灯。这里自制一下注油工具，亲测好用，把洞洞盖起来，快好了。封一下边，浅浅装饰一下，完成。大家好，这里是新芽。先常规盖一下，剪掉倒影重新盖，渐变色细节拉满，对准一点，对上了，真不错。老有人担心我削到手，其实我是很慢的。这次我放个元素，四棱，剪辑大法，直接抠完，拿出粘性不太好的纸胶带，把月亮上半部分先盖住，放入一深一浅2个亮晶晶，准备盖下半部分底色。因为有贴纸挡着，所以不用削第2遍了。把上半部分削掉，大概这样就可以了。别忘了小弧点，最后盖上底色。不对劲，有几根线条没粘住，修完边后，蝴蝶也掉了。重做，简简单单。这次我一定不会重蹈覆辙，烧到烫烫的，烧到冒烟。我就不信站不住。无残留很好，终于完工。今天做古风鸽子裙，照例先用蜡直接盖小零件，不同色的蜡叠叠乐，对着花盖。不用套花心了。把蜡粒朝着勺子口依次排好，平行倒出勺子向后移动，看好方向盖。渐变的披帛就出来啦。做金色的领口，这个随便盖，抠出备用。袖子上的绣花，剪蜡烧画，对准盖下就好了。刻一下。重复再重复，只要刻和云连接的部分，平削下来，随便削，对准塞回去。最后一步了，花的部分刻好以后扒拉下来，一共2个小卡拉米，刻出飘带，刻出外衫的领子，把零件放回去，复习一下，顺势摆放，平行倒出。呜呼！接下来做内部的裙头，还记得开头的这个吗？抠下来放回去。你要问我为啥要放这两片，请看 VCR， 全是泡。接下来还是刻来刻去，盖来盖去，就快好了。袖口再搞搞，完成了，请欣赏。
很多苹果，戳出苹果，再削掉果肉，留下果皮，下面的编号也扣下来备用。这种单独的图案做起来很方便，挺适合新手练习套闪。青苹果和红苹果，大家更爱哪一种呢？我不太爱吃苹果本人，我比较喜欢苹果的周边，比如说苹果干、苹果汁、苹果派、苹果文创。总之就是用不同的颜色戳，就能得到这样一叠苹果皮。用棕色盖出苹果籽和梗，那个梗晚一点再用，先把籽抠出来放好，再把苹果皮安装一下。因为是啃过的苹果，所以加了点深色，模拟氧化的感觉，趁热盖，防止果肉果皮分离。再盖一个大红色外框，做成苹果皮的感觉，修好备用。组装苹果前把蝴蝶结盖好，再把苹果们一个个铲下来，一堆苹果核。组装时间到。苹果梗和编号都装好，就可以盖底色了。把外框套上，再盖个浅黄底色，撕掉多余部分，再撩一撩边缘就完成了。过期播助的购物日常，圣诞节都过了才收到。这个袋子还蛮好看的，送的还是送的。Ether 烛光对这个深度感到满意。美丽的图鉴卡，爱了。接下来是月季，一张小卡片，3张图鉴卡，一抹火漆笔。原来是想买没买到的剧中人，赠品，感谢。名字上面写了。我某天突然点进去看，居然正好有货，开心。这箱也是个圣诞章，凌晨手账的，送的蜡栗子。我的模甲好看吗？我自己做的，嘿嘿。老精致了，是多层的。最后是金圆蜡条，盖出来是哑光的，丝绒质感。找不掉个色号呢，分不清谁是谁。我最喜欢的冷杉绿。好了，今天就这样子，拜拜。
看起来有点复杂的章，但是不用害怕，拿2个蜡棒戳戳，套色我是手拿把掐，戳完再用笔刀划拉几下，铲子一推，小花就完成了。其他部分也同样操作，外框的花花就完成了。塞回去盖边上的绿叶，这个绿色好清新，喜欢。朋友们，这里是有点难抠的，又自己偷偷加工了一下细节，然后塞回去。边框选了带点金色细闪的复古深绿，抠掉内外框就完成了，放一边备用。又是眼熟的蜡棒戳戳，这渐变对的也太准了，强迫症表示很满意。继续重复抠下来，塞回去，盖下去的3部曲。做好顺序规划，套闪还是挺简单的。这个章虽然看起来挺复杂，但是很好盖，不会因为没盖好翻车，套色效率显著提高。如果抠了半天，结果下一步盖下去图案没盖全，我是真的会破防。把花朵拿出来平削，拉倍速了，元素是很慢的，大家不要害怕。把花花和边框都放回去。很纠结用什么底色，试试半透明吧。给大家看一下半透明的凝固过程。完成了。顺便给大家看一下我打样的1.0版本，大家更喜欢哪个呢？